美的胶球清洗系统主要作用于中央空调冷凝器的自动在线清洁装置，通过物理擦洗方式清除换热管内壁的污垢，以维持设备高效运行并降低能耗。通过特制海绵胶球直径略大于管径，在换热管内滚动摩擦，剥离水垢、微生物膜等沉积物，避免传统化学清洗的腐蚀风险，保持冷凝器换热效率，使小温差稳定在 1.0 摄氏度左右，未清洗时可达 3.0 摄氏度以上，降低主机能耗 6%到15%。通过 PLC 控制实现定时或压差触发的自动清洗循环，无需停机操作。核心部件：发球器、收球网、胶球泵、程控系统、前置过滤器拦截大颗粒杂质，复配化学药剂延缓结构，主要用于中央空调冷水机组、工业冷却系统，尤其适合内螺纹高效传热管的清洁。